猫和乌鸦。猫和乌鸦是一对好朋友，它们一起寻找食物，一起玩耍，感情好得不得了。一天，猫和乌鸦正在一棵大树下聊天。突然，一只大狮子怒吼着朝它们扑了过来。乌鸦吓得扑棱一下飞到了树上，猫吓傻了，站在那儿一动不动。等它回过神来，想跑已经来不及了。凶恶的大狮子扑过来了，猫一边躲闪着，一边大声喊：乌鸦，快救我呀！乌鸦说：别怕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你的。乌鸦说完，就飞到半空中观察周围的情况。它看到不远处有一个牧羊人，他的身边还有几条牧羊犬。乌鸦突然想出了一个好办法，它飞到几条牧羊犬身边，用力地去啄它们。一条牧羊犬的头上被乌鸦啄了一个大包，另一条牧羊犬的毛被乌鸦啄掉了，还有一条牧羊犬的鼻子被乌鸦啄出了血。几条牧羊犬气坏了，它们丢下羊群，朝乌鸦猛扑过来。牧羊人急得大喊大叫，可它们就像没听见一样。乌鸦一会儿上，一会儿下，一会儿远，一会儿近，始终和牧羊犬保持着一段距离。就这样，牧羊犬被乌鸦引到了猫和大狮子那儿。牧羊犬看见大狮子，也不追赶乌鸦了，它们把大狮子团团围住。一条牧羊犬朝大狮子的头部咬去，另一条牧羊犬死死地拽住了大狮子的尾巴，还有一条牧羊犬拼命地用头撞大狮子。大狮子好不容易才摆脱几条牧羊犬，他发现自己占不到什么便宜，就灰溜溜地逃走了。几条牧羊犬在后面紧紧地追赶，追出了很远。大狮子穿过森林不见了。牧羊犬这才想起牧羊人和羊群，急忙乖乖地回到主人身边去了。猫得救了，它拉着乌鸦的手，又唱又跳，一对好朋友，别提多高兴了。